玩啊，就是不能暂停啊。为什么？他的手机啊。哦，我懂。电机10号那 Sorry， 你辛苦那么久了，我帮你拿。对。我以为可以按暂停，我就把它按暂停，然后整个就死掉。哦，对啊，他有一阵子。那要怎么存？他刚刚你暂停就存起来。哦，那就好啊。是吗？就是再录一段就好了，就分开录啊。我就把它剪起来就好。不用剪啊，应该播。我靠！我靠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。太帅了！